杭州西溪梅园业主童先生反映，小区里没有业委会，也没有正规物业，是一对夫妻在管理。去年九月份，社区为小区专门设立了物业管理委员会后，情况也没有好转。他想反映三个问题。物业管理委员会成立以后呢，我认为对这个物业管理这一块比较缺乏的，这个绿化脏乱差，而且还有这个安全隐患，就是我们的地下室来租给这个放家具。最还有一个重要的呢，就是我们有几个店面出租，那么公共收入部分我就希望可以拿出来整治一下这些绿化，或提升一下这个小区的环境。西溪梅园是一个老小区，只有两栋楼房。记者在小区里看到，地面看着还比较干净。童先生说的绿化脏乱差，指的是杂草没有人清理，长满了野花野草。他带记者到一幢二单元的地下室，打开右侧的这间，里面堆满了木质家具，主要是一些木床和木柜。记者注意到，门口保安室的外墙上挂着一块杭州西房物业留下物管部的牌子。是2016年房子买在这里的啊，这个之前呢历史的问题可能就移交给这个主任是在上班，老陈他们了啊。不是我的意思是，现在这个物业到底是不是西房物业？不是的，他们什么时候撤的？应该有10多年了吧，反正我们2016年过来的话，撤了以后就没有物业了，就是他们两夫妻一直在管嘛，就老陈两夫妻一直在管。保安室里有一位陈师傅，就是童先生说的老陈，是退休工人。谁聘你来的呢？我没有聘来，我是帮忙的，坐在这里。帮忙找有报酬给你的喽？我没有报酬的，我是这个志愿者。好吧。那您是小区业主吗？我也是业主。对。您在这里志愿者的工作范围是什么？工作范围是什么？那就是门口管管了。门口管管。地扫一扫了。保安有没有呢？保安目前都在我在代替了。就你这么小的公司，5毛钱一个平方，保安你雇得起吗？雇不起啊。哦，总共有几户人家？40户人家。你说一户人家我六百块左右，四六二十四，24000块钱，你还雇保安？雇这个人有那么多好不雇吗？陈师傅介绍，整个小区只有3个人在承担物业的责任，他和妻子朱大姐以及外面请的一位保洁。至于堆满木头家具的那间地下室，是他们业主他们自己的这个分租出去的，是业主租出去的。哎，是他自己，因为我分到每户每家的嘛。那你的领导是谁？我不存在领导的。那你不在那上面，你找社区最好。记者注意到，小区只有一道大门，没有道闸，空地上停满了车，有2个监控摄像头就安装在大门这里，分别监控着人员的进出。监控呢，我目前就这2个是派出所来装的，我也像其他的是没监控的，其他没有，我也就是这个大门这里。对对对，哦，我也向这个物业管理委员会提出过，小区要装监控，安全谨慎一点。童先生介绍，小区经营用房的收支情况从来都没有公示过，他当场联系了一位陈大姐，说对方是物业管理委员会的负责人。哎，我童官生。哎，怎么说？我今天请了这个1818黄金眼的记者过来，就是把我们小区的情况反馈一下，希望就是你作为这个领导的话，一起你方便有时间出来一下吗？嗯，算了吧，我是睡觉。陈大姐，您是那个物业管理委员会的负责人吗？不是，现在已经那个业主委员会已经改选的进行中，我已经不担任这个职务了，已经。那您这个物业管理委员会存在多长时间？几个月吧。去年9月份成立的。哦，几个月。那个这几个月期间的那个营业用房的那个收益有没有给社区报备啊，或者向业主公开啊？有社区知道的。用房收入在物业这一块不是我这里的呀，就是这个大姐他们那里的，可能物业管理委员会。哪个大姐？就是我们属我们那些大姐，就她一直以来就自制的，就老陈他媳妇嘛。老陈的媳妇。嗯。哦，就他们夫妻俩在目前在暂时管理的。一直以来就是他们在管理的。童先生算了一笔账，小区里有物业费，有经营用房的租金，他认为这些钱应该可以用来配备监控，提升小区整体环境。但社区方面表示，相关收入都是陈师傅的妻子朱大姐自己在管，他们不清楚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就是他们自己，就是自己以前有人推荐之后，就是他们就是2个人就是一直在那边住，这两栋房子
就是他们两个人在自己盈利的，就是没人给他付钱啊什么东西的，这样自己在住的，是这样子的。哦，他们把营业用房租出去，收益还有那个物业费，他们自己拿着，然后支付盈亏各方面的时候住的呀，你承包。哎，也就不是承包，就是小区里面就都他们在住这个事情。小区营业用房面积大概多少？小区营业房就是这里，就这一个吗？是就这个理发店吗？理发店。对，一个理发店嘛。一年租金大概多少？两万多一点吧，好像听说。一年。嗯。那物业费一年大概多少？物业费我不知道，他们应该知道了，六毛一个平方的嘛。六毛的话算下来多少钱？大概3万多块钱吧。那就是夫妻俩一年收入也不过就是5万块钱。但那也不多啊。所以说这个理发店的租金实际是多少要去核实？租金你到理发店那边问一下不就好了吗？这边人家租过来的时候。包括你了解到了是2万了。反正就两万多一点，两万二三那样子。社区的陈副主任介绍，西溪梅园面积小，住户少。一直以来没有成立业委会，之前成立的物业管理委员会其实就相当于筹备组，负责人都是由街道和社区工作人员临时兼任的。6月10号开始到6月17号嘛，嗯，就是开始这个开业大会嘛。哦，那现在那有了业委会，可能就好办一点了。业委会就按照业委会的这个要求来嘛。业委会他如果成立业委会，查账干什么东西，把以前的都可以审计出来的呀，这也没关系的呀。西溪梅园的业主童先生又反映了地下室用于出租、堆放了大量木头家具的事情。地下室呢，确实也是整治之后，安全隐患。目前现在的时候，这个营业用保平安各方面的时候也都是检查的，就出现问题，嗯，反正也要进行整治的。社区介绍，西溪梅园的营业用房主要就是沿街的这间理发店。记者也去询问了一下租金情况。现在的话，它是降下来的话，大概4万左右吧。从什么时候开始降的？就今年。哦，就是以前呢？以前的话是5万多一点点。一年。嗯。哦，那钱是交给谁的呢？他们这个朱大姐嘛。随后，陈师傅的妻子朱大姐给我们打来了热线，说她目前在丽水老家，她也有话要说，而且要从20年前说起。西房物业，她是从原来3个保安，2个值班的人，又一个办公室主任，我当年是保洁。他们这些小区小，他们是不服出，后来不管了。我是通过社区挂靠这里，挂靠那里，后来没地方挂靠了，又自己通过大家签字，通我自己自治了。自治呢，我就一年呢5000块钱挂靠费不要拿了。朱大姐介绍，他们两口子都是小区业主。当年西房物业撤离后，她索性和丈夫一起承包了小区的物业工作。朱大姐也给记者算了一笔账。如记者，杭州市西湖区还有哪个小区汽车不收费？我这个物业40户人家，2021年开始6毛，是23年里面5毛钱一个平方，没有涨过价。嗯，我现在开支是公共能耗是17000来块钱，那么我三个人的工资，那么你一年总共的物业费大概能收进多少？物业费，我现在住户我今年收了26000多。一年是吧？哎，一年。那么那个营业用房出租一共是一年多少？一年原来最高的时候昙花一现，2019年超过5万1多少？但是漏水的，我补不了2000块钱楼顶漏水的，它不是正规的营业用房。嗯、但是呢，现在呢年年降，2020年3000、1500、2000这样子降。今年我想租4万，因为4万现在很难，他也这样还没给我订合同，两个人还在这里弄嘞。他说大姐，我是看你人品好。那就说物业费是。2万多，营业用房收入是4万，那一年总共收入就6万多啊。六万多，还有地下室里还有7200呢。就是那个租给那个家具厂的7200是吧？对呀、啊。那加起来有7万多，8万有没有？八万应该有。我跟你讲，问题还在一个问题。那8万的话够不够开你们三个人的工资啊？开都，我没有什么文化，我社区那种带气的话哈，嗯，开个毛线。朱大姐告诉记者，出租给家具厂的地下室，包括他们家自己的一间，还有一间是邻居的，每年租金7200，8月份到期，因为存在消防隐患，到时候他也不准备租了。这样一来又少了7200，相当于7万多的总收入，要支付3个人的工资。一边算账，朱大姐一边还哽咽了。那你们这个等业委会成立之后呢，肯定那个你也苦处的也可以讲出来啊。我是又委屈，没地方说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